靠300条短信追到胡杏儿在一起8年，却偷腥不断，专门购买3个手机只为泡妞，连罗志祥都得尊称他一声师傅。2011年，黄宗泽和胡杏儿还在低调拍戏，忽然黄宗泽在家全裸的照片被曝光在各大杂志封面，一同出现在照片中的还有女主角胡杏儿。至此，两人长达7年的地下恋情被公之于众。黄宗泽和胡杏儿因戏相识，彼时的他凭借风流倜傥的相貌成为无数少女的梦中情人，而黄宗泽却看上了比他大的胡杏儿，甚至一天给他发了300条短信表白。面对这么一个帅哥的穷追猛打，胡杏儿难免落入俗套，但他没想明明先主动的是对方，到最后受伤的却是自己。两人的恋情被曝光后，黄宗泽一边把工资卡上交给胡杏儿，在媒体面前立着深情男友的人设，一边在外面桃色绯闻不断。但是用情至深的胡杏儿每次都选择原谅。有次胡杏儿要去外地拍戏，还在为不能陪在男友身边而感到内疚，可他前脚刚走，黄宗泽就和朋友去酒吧聚会，期间当然少不了美女的投怀送抱，而黄宗泽全都来者不拒，搂着美女的腰低声耳语，完全忘记自己是已有家室的人。然而当丑闻被曝光后，胡杏儿却说黄宗泽人缘好是好事，还说只要男友开心就行，简直震碎一地三观。见自己屡次偷腥都没事，黄宗泽开始更加肆无忌惮，专门购买了3部手机用来撩妹，连罗志祥看了都甘拜下风。眼看男友越玩越过分，胡杏儿再也欺骗不了自己，终于含泪在媒体面前宣布分手。可没有了束缚的黄宗泽却仿佛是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，连女朋友的好闺蜜都不放过。黄宗泽的花花公子名号在全香港人尽皆知，但却没想到他左右逢源，连女友闺蜜都不放过。和胡杏儿分手后的黄宗泽直接越过空窗期，无缝衔接嫩模杨铮，开启了21天恋情体验卡。完事儿后又和日籍女模特战陷入热恋。然而吃瓜群众还没缓过神儿来，他又被曝和小自己12岁的陈嘉恒开始发展地下恋情并同居。对于黄宗泽来说，这段感情来的全不费功夫，毕竟谁能拒绝一个情场老手的套路呢？彼时的陈嘉恒自以为是海王的唯一女友，可现实却狠狠打了他一巴掌。黄宗泽一边和陈嘉恒卿卿我我，一边对他的闺蜜余香宁献殷勤。然而不是所有人都对黄宗泽的脸感冒，所以余香宁不仅拒绝了这段艳遇，还扭头把这件事告诉了好姐妹。只是在爱情和友情面前，恋爱脑的陈嘉恒选择了前者，他不仅没有相信好姐妹的一面之词，还斩断了两人的塑料姐妹情。就在他还在为守住了爱情而沾沾自喜时，现实情况却给了他当头一棒。2019年12月，有媒体拍到陈嘉恒忽然搬离了黄宗泽的豪宅，临时在一家酒店入住。据悉，这是因为黄宗泽的正牌女友突然杀到香港查岗，一时间黄宗泽因为劈腿被送上热搜。而此时他却称和陈嘉恒只是好朋友，不知道听到这话的陈嘉恒有没有后悔和余香宁绝交。但是这场感情博弈中并没有胜者，因为花名在外的黄宗泽怎么可能甘心吊死在一棵树上呢？和与自己小12岁性感女网红传绯闻，对方不仅离过婚还带个娃，海王黄宗泽难道要当后爸？2021年3月21号，翁晓君用小号在社交平台晒出自拍照和艺人孙家军的九宫格，并配文说宗泽说我长得像他，网友看见后却嗅到了八卦的气息，这一文中说宗泽的就是黄宗泽，还留言询问他在一起了吗。接着翁晓君切回大号回了疑似公布两人恋情。据悉翁晓君是某珠宝品牌的千金小姐，不仅脸蛋漂亮，而且身材火辣，曾经和快男刘宇步入婚姻殿堂，还为他生下一个女儿。但好景不长，两人因为性格不合最终结束了这场婚姻。但是翁晓君丝毫不受影响，不但和星女郎林允、孟佳成为好闺蜜，因为家境富裕，名下还有多处房产和公司，被外界看作是最年轻的白富美。尽管离过婚，依然是个香饽饽。所以和黄宗泽传出恋情后，不少网友戏称黄宗泽是老牛吃嫩草。而且鉴于他多如繁星的绯闻，更被嘲讽是高攀了女方。眼看传闻愈演愈烈，黄宗泽赶紧在媒体面前澄清，他和翁晓君只是一起吃过饭的朋友。而随后女方也删除了这条动态。但由于黄宗泽之前的绯闻女友都在他的嘴里变成了朋友，所以仍有部分吃瓜网友表示不信。可不管怎样，这件事最终不了了之了。纵观黄宗泽的海王之路，即使他渣得彻底，却依然拥有大波粉丝嚷嚷着要嫁给他。就是不知道男主角要是换成我宝哥，会是什么样一种结果呢？这后宫佳丽3000，皇上就偏偏宠我一人，我就劝皇上一定要雨露均沾，可皇上啊，就宠我，就宠我。